上个礼拜在台湾，除了这个美军印太的情报少将来台湾以外，接着下来，这个民进党搞这一套很会，马上又宣布一个11月24号潜水艇潜舰开工，这个蔡英文跑去剪彩，宣布我们能够自己造潜舰了，笑话，真是天大的笑话。这里面的报纸登了有一句话，老李认为是最有意思的。报纸怎么报的？象征性进入造舰阶段。象征性，其实所有在台湾当过军人的都知道，你连船都造不好，还要造潜水艇。潜水艇牵涉的事情多么庞大，多么精密，要进入深海，你的钢，你所有的焊接工，你所有的声纳武器、雷达、作战系统，在那么小小的空间里面，你要去能够发挥作用，实在是非常非常不容易的。其实更大的笑话是只有民进党不知道，他居然花了，这个案子要花多少？493亿6170万9千元，初步估的预算，这里面还不包括厂房的设计。结果海军马上又编了79亿的专用厂房，厂房编了，他们讲的似乎很有道理，说这个厂房是完全密闭的，不能够让人家探测，即便卫星照也要让它照不出来，不给人家看。结果呢，当天施工立刻发生气爆，一个死一个重伤。所以老李要讲到这个事情呢，实在是民进党在玩军，特别他喜欢玩军人这一块。为什么？只有军人听话，这些可怜的军人是一点办法都没有，只有听话，你不听话他就把你干掉了。那么为了他1颗星星2颗星星，不得不去做，又有什么办法？所以蔡英文一上去的时候说，我们要自己造飞机，自己造战斗机。结果隔了3年吧，他说他的永鹰号飞机出现。永鹰号，什么叫勇敢的鹰？是老鹰的鹰，可是这些拍马屁的官员，这个鹰因为有个蔡英文的鹰跟它连接起来，就永鹰号。结果推出来是什么飞机？各位知道吗？是单座的教练机。开玩笑，那个教练机是教你怎么会飞这些战斗机的基本，跟真正的战斗机差着108000里。而且引擎都还不是自己的，所以讲成我们会造飞机了，现在要造潜水艇了，多么丢脸的事情。2016年蔡英文上台，敲锣打鼓的说我们要造军舰了，结果给他造军舰的是一个什么厂商？各位知道吗？叫做庆富的厂商。这个庆富当然小有名气，他的名气在哪里？他在造游艇方面确确实实台湾有些工序这些是非常出名的。结果呢也是搞了几百亿，我们要造舰，2年不到全垮跑光了。为什么？用这个造舰案去贷款的，因为这个厂也是在高雄。高雄是谁在那边当市长呢？陈菊，蔡英文的大师姐，她在那边当市长。贷款的是什么？高雄银行，高雄市政府主管的银行，几百亿弄下来以后跑光了，老板也跑。陈菊说跟他完全没有关系，他调到
调到蔡英文那边当这个秘书长，然后听说他还到大陆去做了投资，结果他一个弟弟被抓，哎，1审、2审、3审判，不知道等到什么时候判下来的时候，结果也是不了了之。我们回头讲这个潜艇，哎，最重要的是什么？它那个里面有707个合约的设计文件，这些的设计文件都牵涉到专业的用语，你翻译都没有几个人翻得过来，然后要说你去做，那么同时这些设计的合约你要一步一步的来，那么这70年前的老柴油潜艇，哎，是美国都不生产了。结果也是老美协助去找到，好像找到德国、法国那边一个西班牙的一个厂商，西班牙的厂商又说，哎，这个专利牵涉到谁？牵涉到谁？来造，等他造出来的时候，各位还有谁在用柴油潜艇？你说你要自己学了这整个技术，他总预算要造几个？造7艘而已。这第一个7艘下得了水，下不了水还是问题。为什么？潜艇造好以后，要到全世界只有2个地方去做水压测试，一个美国的圣地亚哥，一个法国。你开得到开不到还是问题，到时候测试不合格，测试能不能过还是问题。然后呢，你为了7艘潜水艇才有70年前的老古董，去花了这么大的钱，这么大的人力，后续效果呢，完全没有。所以，民进党搞所谓的国防自主，完全是一个骗局。谁都知道，小孩玩大车，做梦。谢谢。